老百姓俗称的牛皮癣，就是我们医学上所说的银屑病。银屑病这个病呢，现在病因发病机制不是很清楚，有一些和它有明确的相关性，但是呢，总的来说没有弄清楚，也就是说我们不知道病根是什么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为止没有一个去根的办法哈，没有说我用了什么方法就把这个银屑病彻底给它治好了，我们能治好，但是不能保证它不再复发。银屑病这个病大概有接近80%的人，只要是得了以后还会有复发的情况，所以说呢，得了这个病以后，我们不是去寻找这个去根的方法，不是去找多么出名的医院，不是去找多么出名的大夫，更不能去找什么偏方秘方啊！现在没有去根的办法。如果谁告诉你说来我这儿治吧，几个疗程能好，好了以后多长时间不复发，或者保证不复发，就是胡说八道。所以呢，千万不要受骗。这个银屑病受骗的病人特别特别的多。